当当当，大家好，我是你们鹿。今天跟大家分享一款油炉，就是这款风尘的 KS67，风尘目前在售的功率最大的油炉了。同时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油炉的这个功率、尺寸选择，还有一些简单的使用方法。这边这一款是雪峰的辉光炉，这是我最常用的一款炉子，它是风尘代工的，和风尘的250系列核心参数和功能是一模一样的。同时，风尘的250系列是我们能见到的颜色最多的，也是造型最丰富的一款炉子，配色呀、玻璃罩啊、遮光罩啊、金属配件这些。有很多样式啊，它的核心参数是没变的，包括一些限定款、联名款都是的。KS67实际上这也是一款限定款，它的普通款有白色和黑色，而限定款呢有绿色和沙色，当然也只是颜色不同，其他的核心参数都是一样的。像这种油炉都叫对横式取暖炉，靠灯芯的虹吸作用将油从油舱吸到上面来，然后通过煤油蒸汽进行燃烧的，因为煤油直接点是点不着的。虽然说你能周围感受到热量，绝大部分热量会向上走的，这就为什么很多使用油炉的小伙伴上面会配一个这种风扇，加强它的横向的热空气的循环。这个旋钮是调整火力大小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是调整火力大小的。熄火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上是有那个标志的，在这边是熄火，然后我们旋转到这儿的时候，灯芯已经升上来了。听到这个电子提示音之后，它就完成了点火。然后这边是油表，这边是注油孔，这边是急停。当震动超过5度的时候，它的炉子会急停，灯芯会瞬间降到它的那个下面去，然后会熄火。同时，如果你遇到危险的话，可以手动碰这个开关，按下去的话，它就会紧急消火。它整个外面是有一个防烫罩的，实际上也起不到什么作用，依然是很烫的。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它实际上是一个带一个红外发生器。和辉光炉的这个燃烧结构是蛮像的，它可以通过它整个的金属外壳进行一个有效的热辐射，然后这个小观察窗是可以看里面的这个燃烧情况的。这里要特别说明一下，它这款观察窗你买回去新的也会有划痕，所以千万不要以为是你买了一个旧的或者是没有撕膜怎么样的。它使用这个材料是云母片，会有自然的这个矿物的纹理在里面，大家注意一下啊，不要买回去给人家差评啊。这种划痕的纹理是天然就带着的。建议大家使用油炉的时候，还是要配这种热能风扇的。这种热能风扇是不需要用电的，只要是温度上来了，它就会转。这款炉子是目前风尘在售的最大的这个油炉了。我拿这个跟大家对比一下，因为这个250是大家可能也是关注比较多的一款炉子，从体积到这个重量上给大家对比一下。这款 KS67 它的高度是58厘米，直径大概是49厘米。250系列的这个高度是51.4厘米，直径在42厘米左右。重量呢，KS67 的重量是11公斤，而250系列的这个重量是7.9公斤，也就8公斤嘛。KS67是6.3升的油箱，而250系列都是4.9升的油箱。功率上 ，KS67的这个最高输出功率是6.66千瓦，然后250系列的输出功率大概在2.5千瓦左右。KS67的每小时耗油是0.64升，一箱油就是灌满之后，大概可以连续使用9个多小时。这款250系列它因为就是油耗比较小，而且油箱比例还是蛮大的，所以它每小时耗油是0.24升，可以连续使用20个小时。我们在购买油炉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有个适用面积，单位叫一叠一叠，就相当于一块榻榻米的面积，约等于1.62平方米。像 KS67 官方的推荐取暖面积是木质结构下是27平米，混凝土结构下可以适用30平米的取暖面积。我说的是室内啊。像这个250系列，它的这个在木质结构下是11平米，混凝土结构下是14平米。这是个参考值。如果是户外使用的话，帐篷的这个保暖性没有像我们固定的房屋这么好，所以说肯定是要大打折扣的。我们可以用它为参考，不能完全以它为依据啊。至于取暖效果上，能量守恒嘛，它油耗越大，它肯定是取暖效果就越好，对吧？这里跟大家说几个关于油炉选择和使用上一些常见问题。应该选择一个多大的这个产品呢？我觉得和我们的这个环境温度以及你的帐篷是有很大关系的。像250，它的那个参考面积只有11平米，室外温度比较低。那么其实它的整个的范围取暖效果就没有那么好。67的这个使用面积就可以到木质结构的可以到27平米，是它的这2倍还要多。像这个67的6.6千瓦，环境温度根本没有到零下的话，什么帐篷里放一个这个东西都会热得要死。说那我买个大的油炉，然后不满功率开放不就可以了吗？不满功率开放的话，
你会发现，如果说你使用的油品不好，气味就会相对比较大一点。0度左右，我们的这个250系列完全够用了。零下10几度或者20几度的北方的小伙伴，你比较怕冷的话，那么建议还是买这种比较大功率的这个油炉啊。无论是风尘、千石，它还有3点几千瓦的、4点几千瓦的。我们可以用它的取暖面积做一个参考啊，真的不是越大越好，因为太大的话会带来很多，比如说续航的问题、体积装载的问题，关于它的使用成本问题，这有可能也是出于一些商业目的啊。很多卖家会跟你说它的煤油取暖的成本低，说你在家也可以用，在户外也可以用，反正很多好处。我给大家简单的算一笔账啊，因为现在我们能买到的就是这种溶剂油还是燃料油，它的价格跨度比较大，最便宜的是8块钱一升，然后贵一点的是17块钱一升。但这里面是差距怎么产生的呢？有机会我跟大家详细说，但是跟油品的品质啊、添加剂啊等等都有很大的关系。KS27为例，它每小时耗油是0.64升，也就是说1升油可以用1.5个小时。那我们换算成使用价格，就1小时单纯油耗的价格就5到11块钱。我说的是1小时啊。像25的话，它的是每小时耗油是0.24升，那么4小时耗1升油，我们换算下来的话，价格大概每小时2到4块钱。像这种大功率的炉子，它真的使用成本还是蛮高的。小功率的炉子，我们用最便宜的油，它的单位使用成本也会比我们日常的这个4电要高。取暖炉这个安全性问题，就是是不是有害物质啊，是不是需要排烟呢？其实这个东西无论在家用还是说在户外使用的话，它是没有所谓的我们有害气体产生的。品质好的煤油充分燃烧的话是没有害物质的。当然这个有可能是因为我们每个人对这种产品的这个看法跟理解不一样，但我想跟大家说的是，如果说我们正确使用的话，使用品质比较好的油料的话，没有害物质产生的。无论我们在家庭使用还是户外使用，依然是需要保持通风的。无论是什么样的油炉，它在点燃和熄灭的过程中一定都会有味儿的。如果你的这个油的品质不好的话，这个异味就会更明显。建议大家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可以在一个通风比较好的时候完成点燃和熄灭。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视频内容。如果喜欢我们内容，小伙伴希望大家积极点赞关注。如果你对哪些话题感兴趣，也一定留言给我。我是你们路耶。